版本重大更新，船长迎来史诗级加强搭配6搏击4双型的超高面板增伤，一跃成为版本最强偷分阵容。首先8人口阵容组成由德莱文、船长、魏、勒加特开出4搏击，再上乌鸦、瑞尔、安贝萨、洛里斯开出4征服2哨兵2双型2执法的强力羁绊。征服者在叠加到100层的时候，会给我们提供一个小尼扣，大大降低了3星船长的难度。杰斯来了，我们补上4双型，替换掉瑞尔和安贝萨，上9下掉洛里斯，补齐6搏击阵容及究极大成。装备推荐：主 C 船长给到青龙刀、无尽；轻羽副 C 乌鸦装备青龙刀、鬼书、法爆、主坦蜘蛛给到常规坦克装，剩余物理装备丢给魏和塞维卡即可。异变推荐：船长连杀最优，其次物理专家和任意加攻击的强化均可。阵容核心要点在于7人口少递一下整体质量，快速拉8人口慢抽船长3星的同时找一下高费卡。塞维卡来了，先开6搏击；杰斯来了，先开4双型即可。更多运营思路，我们直播间见。